Hello everyone, welcome back. 大家好，欢迎呢再次的回到这个平台。所以上个昨天呢，我们已经讲了第一个图片和第二个图片的这一个呢，这个作文的这个看图作文。所以今天我们会接下去看第三个。所以你是否有完成我昨天所吩咐你们的这个练习呢？今天我们要来看一看怎么样的来分配这四个字，然后呢用这四个字来招。Simple sentences, 简单的句子。所以今天一样，我们还是会从 level 1开始学起。我们先学会怎么来分字，然后造简单的句子。好，我们来看第一个词。第一个词呢，我相信你们手上有这个题目，对不对？我已经把它放在 comment 里面，你们可以自己呢看这个题目，然后或者是你们可以把这个题目给 save 在你的手机里面，然后在做的时候可以看着这个题目来做。好，第一个呢是 die。所以 die 是死，它是一个形容词，所以肯定它是 subject, verb 还是 object 呢？所以肯定它是一个 object， 因为它是一个形容词，所以形容词肯定不会放 subject 主语，也不会放 verb 动词。好，下一个 regretted 后悔 ，OK regretted 后悔，所以后悔呢，你可以放在 subject verb object 呢？其实，你可以。把它放在 regretted 这个后悔呢，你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形容词来放，所以其实你可以放在 object， OK， 它是一个感受，后悔 regretted。好，下一个 greedy 贪心，所以肯定也是 object， OK， 我们把它分开，全部分开。好，下一个 grateful， 好 grateful 呢就是感恩， OK。感恩，所以 grateful 感恩也是一个 object。好了，所以你看，我们很清楚的可以知道，他所给的这四个词汇呢，总共可以造四个句子。好，我们先来把这四个句子先把它造出来。所以第一个 die， 所以从图片里面你可以讲说什么东西死了呢？ OK， 什么东西死了呢？所以你可以讲说那个金鱼，对不对？那个金鱼还有它的这个 hamster 死了，对不对？从图片里面我们可以知道，所以你可以讲 his， OK， 或者是你可以用回这个 John's， 所以这个 John apostrophe s 代表着的，所以 John's 就是 John 的什么呢？ Goldfish and 好，这个 go 位我把它写过去一点。John Goldfish and 和 Hamster， 我把它写在这里。John's Goldfish and Hamster， 好 ，die 要用什么呢 ？OK， 所以你可以用was 或 were 或者是。你可以直接把这个 die 放成动词也可以，死了 ，OK， 所以你可以放这个也可以 ，were die 死了 ，OK， 啊 ，the past tense 就 were， 啊 ，regretted 后悔，是谁后悔呢 ？John 后悔对不对？所以 John 后悔 was regretted， 所以我讲过所有的感受词前面一定是加 is am are was were， 好 ，greedy 也是一样，你可以最后 John 我可以用什么字来代替 he。He was greedy. 句号，好 grateful， 感恩。所以这个感恩到底要讲什么？突然间为什么讲说他后悔？然后突然间呢又讲他贪心，然后这边又讲说 grateful。所以这个 grateful 呢，应该是要讲说他应该，对不对？所以应该叫什么？所以应该我们叫做 He should be OK。所以 he should be grateful， 句号，完了。所以好，我们讨论了三天，我们花这么多天只是在讲这三个图片，所以看起来好像是很浪费时间，其实我们是在训练呢这个基础。所以今天我们已经把这些句子都写完了。其实这一个就是一篇，如果你会写这样的简单句子在你的考试里面的话，满分25分，其实你最少都可以拿到10分，10分到12分之间，最高的话应该可以拿到12到13都可以。
但是呢，当然我们看在我们看这些句子的时候，其实还不觉得它像一篇作文，感觉像上造句。如果你要拿更高分的话，当然我们需要懂得怎么样把这些句子串起来，或者是加一些词，让它变得像让它把每个句子呢看起来像有连贯性。所以这一个呢，我会在下一堂课告诉你们，就是明天的这一堂课。所以你们不要把这张练习纸丢掉，你们把它收起来。下个礼拜我们对不起，是下一堂课，就是明天我们会一个图一个图的来看怎么把这简单的句子串起来，然后变成一篇完整的作文。好，今天的练习就非常的简单，你只需要检查看你的句子，然后看一看你所做的这一个句子跟我的答案一样吗，然后明天我们再继续。谢谢大家。